你知道最让我难过的是什么吗？黄婉莹跟他说，出来自己做，就不用再受我爸爸的气。那袁老同意了吗？他为什么不同意？他跟我说，在我们家，他找不到做男人的尊严。那时候我才明白，我是小看了黄婉莹，她是真的有本事。她刚来上海的时候，连上海话都听不懂，用了不到1年，就练得连我这个老上海都听不出她讲话的口音了。她原来是个踏鼻梁，在我们那个整容简直就是要命的年代，她硬是攒了1年的工资去做的高鼻梁。老邱办公司，抢客户，劝元老跳槽，都是她黄婉莹一步步设计好的。她这种女人的世界里根本就没有爱情，婚姻对她来说就是生意。她的相夫教子、与世无争，都是装出来的。那然后呢？然后就简单了，因为黄婉莹的邀请，我爸爸和元老的关系就变成了不可调和的矛盾。然后，我们就离了。这跟黄阿姨平时跟我们说的完全就不一样啊！我知道，她跟别人说的是，当年我们离婚的时候，她还站在我的角度劝过元老，说我这么多年在国外单身，也是为了跟元老重修旧好。她永远不会告诉别人，她才是我们婚姻解体的罪魁祸首。还有公司。老邱做大以后，我父亲的公司就撑不下去了，关了门，我们全家移民国外。故事就是这么简单，农夫与蛇。所以，我理解你。有些东西的失去，是因为另外一个女人的抢夺，而不是因为我们不够优秀。我们最大的错误就是太轻信，太善良。现在，该你做决定了，是逆袭还是继续忍受？不管你做什么样的决定，我都尊重你的选择。原来，他们都是村里年过100岁的老寿星。白马村是个只有1300多人的小村庄，100岁以上的寿星竟有7位之多。好看吗？台北的人们来到这里，不为别的。我问你，电视好看吗？寿星风采。好看。长寿理念。那里说的什么呀？你自己不会看呀？那演的是那个中国最长寿的老人，还会唱歌呢。老冯啊，你好好的，将来你也能活128岁。我才不活那么大岁数，老妖精。你在我心里头啊，永远就是老妖精。讨厌，我还没老呢。啊，对对对，你没老，我老了。哎，老冯啊，咱们结婚多少年了？忘了。忘了。那咱们是怎么认识的？好像是什么人介绍的呗。你想起来了？哎呀，想起什么来呀？我根本就没忘，我又不是老糊涂。好像是那个什么领导吧。有时间长了，我真的忘了。那我帮你回忆回忆，好吧？咱们两个是1980年认识的。那年夏天，我到你们学校去搞户口普查，刚一进校长室，就看见你扯着脖子跟你们校长吵架呢。当时把我吓了一跳。我奇怪了，我说这么年轻漂亮的小姑娘，怎么这么大脾气啊？这谁要是将来娶了她当媳妇儿，那可得吓死谁！我这怕啥来啥呀。介绍人把你介绍给我的时候，他净说好听的，说你人好，脾气好，
年轻又长得漂亮。等咱俩正式一见面的时候，我吓得恨不能撒腿就跑。见完面之后，我2个月没理你。后来你就找上门来了，堵着我那单身宿舍门口，就问我，你到底啥意思啊？还记得吗？哎呦，头疼，头疼。你说你怎么就想不起来了呢？我可是记得清清楚楚啊。当时你对我说，你看上我了，说我人好，是标兵，是先进。可我说，我是我们家老大，我爸爸妈妈都是农民，我还有一大堆弟弟妹妹。你说这些都不是问题。你说尊老爱幼是中华民族的传统美德。你还记得吗？咱们结婚的时候，只有一床被子是新的，其他什么都没有。后来完婚后，我们就有了武功。又过了几年，生了武林飞。那时候我对你说，等我以后退休了老了，我带你出去好好逛逛。可你现在怎么就得了老年痴呆了呢？不是，他要得也应该是我得呀。你年轻的时候比我聪明，我就比你笨，他怎么偏偏是你得了老年痴呆呢？唉，想起来没有？你要是实在想不起来，那我就带你回河南老家。我不回河南。听话啊，咱们回去，我带你好好的转转。武功和江离不结完婚，我就不回河南。哎呀，孩子大了，咱不管了，行吗？武功是我儿子，那他也是我儿子。哎呀，他们结婚也好，离婚也好，咱们都不去管了，行吗？咱们带着孙子丁丁，一起回河南。丁丁是谁？我都想好了，武功和江离的婚礼就在上海办，办完了，我就跟你回河南。孩子结婚是大事，你这当爸的不操心，我这当妈的能不管吗？江离那么好的媳妇儿要是跑了，这打着灯笼也找不着。不行，我得给江离他妈打个电话。电话呢？哎，那也总得先跟孩子商量商量。这是跟孩子商量的事儿吗？这是咱们自己商量的事儿。我告诉你啊，你不许抠门，咱们按照江离家的规矩办，按照女方的规矩办。咱们是低头娶媳妇儿，人家是抬头嫁女儿。别因为咱们不懂事儿，再拆散了2个孩子。你听明白没有？这情况就这么个情况。你没有给江离的爸妈打电话吧？我傻呀，我给你打电话我找骂吗？再说我打电话我说什么？我说了人家信吗？我告诉你，上次江离他妈来我就看出来了，那哪是帮忙啊，明摆着是来探底嘛。但我总觉得我妈这个病，那有点儿……你说你妈这病奇不奇怪啊？啊？为什么单单就在你和江离结婚的问题上，她表现得这么轻盈呢？那你说怎么办？大腿向后用力，脚跟向下用力。哎，把腿抬高。哎呦，你瞧瞧，你这大粗腰大粗腿的。哎，你出去买衣服，你管人要大号，你觉得好意思吗？我这都是小号的。你算了吧，按照你这身材，你应该穿加小号的。我跟你讲，女人对自己要永远得有要求。你别以为你结了婚了你就可以放松了。你看我们东阳老实巴交的，他跟你在一起的时候这样，他要跟你不在一起的时候呢？什么意思，妈？
没跟他在一块儿的时候，他干嘛了？你都没看见他干嘛了，我能看见吗？我说的是假如。假如什么呀？男人都是视觉动物，就是美女跟他天天在一起，他都有审美疲劳的时候。再说了，你又不是美女，所以你对自己得有高标准、严要求，不能够放松，知道吗？你是不是知道什么啊？你以为我什么都不知道呀？切！你是不是打了人家叶丹妮？没有。你算了吧。一同学聚会的时候，你借着酒劲儿撒泼，打了人一嘴巴，你以为我不知道？那是他先打我的。你不招他，他打你啊？切！那反正他也记恨我那么长时间了。我看啊，是你记恨他吧？你等这一天，可等了有些时候了吧？我知道，自打我把叶丹宁带到公司，你就开始恨上我们俩了。你也没少在我们东阳面前哭天抹泪儿。哎，我挺佩服你的，你那眼泪水怎么跟水龙头似的呀？说来就来。不是，妈，我没记恨您啊。你恨我就恨，咱俩呀是天敌，你不恨我就怪了。那人家也有那种亲如母女的那种婆媳呀。那呀是童养媳。不要下去，腰不要下去，臀部也不要起来，刚刚好像一个板子一样平平的。怎么了？您干嘛这么看着我？你说我还这么年轻，我怎么就有儿媳妇儿了？哎，你以后出门别管我叫妈。那我叫您什么？娇姐。我还是叫您妈吧。不是，这样更显得您年轻啊！你这小嘴儿啊，你这个甜呀！我跟你说，叶丹宁真的比不上你。上下向这个方向走哈。但是他别的方面都比我强啊。那倒是，人比你漂亮，比你身材好，比你有头脑，但是管什么用啊？我们东阳不喜欢，就是个天仙也没用。其实我也没觉得你有多不好，只是总觉得带着叶丹宁出去比你有面子。啊！但是现在我也想明白了，这生活又不是偶像剧，所以面子什么的也就算了。而且你还是个简单的孩子，说话办事儿眼神里透着干净。那个叶丹宁，总觉得他眼睛后面还有个眼睛，所以生活呀还是简简单单的好。你太复杂的就算了。妈，其实我也跟您耍过心眼儿啊。你以为我看不明白？我火眼金睛。哦，对了，我已经让猎头去物色新的副总了。副总到了之后，我会让叶丹宁走人的。你到时候就踏踏实实在公司跟东阳学做生意，啊，你就从销售业务员做起。你要想了解一切，必须得从头开始，这样别人才骗不了你。妈，您是说让我当业务员啊？对呀。我还是当我的助理吧。业务员这活我干不了啊。你怎么干不了呀？我这以前也没干过呀。所以我才让你从头学起啊。我觉得我就当助理挺合适的。您让我去跟人谈业务去，这跟杀了我一样。要不我就在家伺候伺候您和东阳吧，我觉得挺好的。不用啊，要找人伺候，我可以找保姆、找厨师。你知道要做我们家儿媳妇儿的本分是什么吗？是要助老公在事业上一臂之力。可是我根本不行啊。我说你行就行。行，那我再和东阳商量一下啊。商量什么呀？我就是法人，我说了算。别偷懒，快趴下啊！再来，抬起来，再抬高点，头抬起来。我自己来，我自己来嘛。宝宝，我跟你商量点事儿。说吧。咱们离婚吧。爸，你说什么呢？这是？没你事儿。
不是，你是不是累糊涂了？离什么婚啊？你刚才说什么？要跟我离婚？对。你跟我离婚了，要跟谁结婚呀？邓亚萍。你说的打乒乓球那个邓亚萍？对。你怎么不找郎平呀？你看上人家，人家还看不上你呢。这是我个人的想法呀。行，只要人家能看上你，我不反对。妈，爸都跟你开玩笑呢，你甭搭理他，累糊涂了这是。你看我干嘛？去给江离打电话吧。问你话呢，你到底知不知道啊？我真不知道。你怎么可能不知道呢？这么大的事儿，你妈不跟你商量一下啊？那我妈做事，她什么时候跟我商量过？啊，可这是大事儿啊！大什么事儿啊？不就换个副总吗？这个副总他不是别人，他是叶丹宁啊！而且你妈妈这次态度特别的主动，就让我在公司还好好学习呀，好好实践。你想她原来对我什么态度啊？防我和防贼似的，生怕我进你们公司。怎么会有这么大的转变呢？我得弄清她的真实意图。那你问问她不就得了吗？我去问她，她能告诉我实话吗？得你去问。我问她什么呀？你就问问她心里头是怎么打算的。这事真的特别简单，就是你成功俘获了我妈对你的信任，完了之后她不希望咱们之间再有矛盾了呀，就替你铲除了叶丹宁这个隐患，懂吗？那你就不心疼吗？我心疼什么呀？那叶丹宁是你的左膀右臂呀。那我可以再换个左膀右臂。哎呀，我不管了，老公，你帮我问问，求你了，你帮我问问。不是，这次你妈妈她转变特别大，这画风变得太快了，我心里不踏实。这种转变吧，要是放在小说的结构里，一般来说，非奸即诈。真的，改天我得给你哥好好聊一聊，他写的些什么乱七八糟的呀？像你这种没文化的年轻人看的真的是影响家庭和谐。去不去？不去。去不去？去。哎，又怎么了？我有点事想跟你聊一聊，有空吗？处理好点东西。哦，好。吴林飞让你来的吧？你怎么跟你爸一样啊？怕老婆是吧？妈，这不遗传吗？你就跟我说实话，到底怎么想的？什么？我到底怎么想的？我还不是为了让你日子过得舒心点吗？吴林飞跟叶丹宁不能再在一起了，在一起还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呢。对呀，这还不是你当初引狼入室啊？什么叫我引狼入室啊？我还不是为了你的终身幸福。我跟你说过多少遍了，那武林飞那就是我的终身幸福啊！好了好了，我知道了，我这不是在改吗？妈，你是什么时候知道错了呀？不，你就跟我说实话嘛，我心里有底。哎呀，我也是从儿媳妇做过来的，她要不想真跟你过一辈子，她受不了妈那气。妈，那你就是承认了你之前是诚心对林飞的是吧？是，我是诚心的。我当初的确是喜欢叶丹宁，可是我觉得这孩子啊，骨子里有一股傲劲儿。我也想了，就是真的，你把他娶回家，就你这脾气，人家给你卖了，你还给人数钱呢。吴林飞呀，笨是笨点，可是他真实，是好是坏，是高兴还是不高兴，他全在脸上。哎呀，丑点丑点吧，放在家里啊，还放心呢。妈，人家林飞怎么就丑了呢？那他也谈不上好看啊。哎，不过我决定啊，改造他。世界上只有懒女人，没有丑女人。
你放心，到时候他变勤快了，会打扮了，你带出去啊，就不会给你丢脸了。妈，太有远见了。那谁让你是我儿子啊？我不为你考虑，谁为你考虑？那么丑吗？这些东西都是给叔叔阿姨的，一会儿你带走。你这是干什么？也不是什么好东西，我朋友从国外带回来的保健品，对身体好。我本来是想亲自上门道谢的，但是你妈一看到我不是血压升高吗，我就只好交给你了。我没有别的意思，就是想谢谢一下他们，为我们去演这么一出戏。我在想，如果有一天我妈醒过来了，她要知道这一出的话，也一定会很感动的，没准还会在河南老家给你们写感谢信呢。你爸妈要回河南？没办法，我妈得寸进尺了。她说非要我们在上海举办一场婚礼啊！我跟我爸商量过了，我们再这么让我妈折腾下去，那没有人能受得了。我们决定不顺着她走。那要不我再去看看阿姨？哎呀，不用了，她现在身体挺好的，也能吃，就是越来越能折腾了，没人受得了她了。我都跟丁丁说了，如果有天我老了得了老年痴呆的话，我让她别惯着我，这种病真不能惯着。那也不能不管啊。那你说怎么管？难道我们真的在上海举办一场婚礼？哎呀，如果这样对你妈妈的病情有缓解的话，那就演场戏呗，假的就假的呗。问题是这个也不是我们两个能够完成的，那结婚还需要双方的家长吧，还需要亲戚吧。上次你妈能够来配合我们演这出，我已经很感激了。那现在可是办婚礼呀，你妈是绝对不可能同意的。可上次去医院的时候，不是也没说到结婚这件事儿吗？还不就因为上次在医院大家聊得太和谐了吗？我知道你妈是好意，看到我妈都那个样子了，就处处顺着她。结果我妈倒好，她总觉得你们家是全天下最好的亲家，就想赶紧趁热打铁把这婚事给办了。她还说老家办不办婚礼无所谓，至少要在她的眼皮子底下，在上海办一场婚礼。唉，你妈妈的思路倒挺清晰的。对啊，这不是我编的。我是很想跟你复婚，但我也不可能骗婚吧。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跟你认识多长时间了？你眼神我就知道你什么意思。我跟你还认识多长时间了呢？你一个眼神我也知道你什么意思。你今天根本就不是来感谢我的，你就是希望从我嘴里主动说出来要跟你结婚，糊弄你妈，对吧？我知道你对婚姻有阴影，我也是没办法。那其实我觉得婚礼本身是件小事儿，但关键是我妈那关根本过不了。唉，这事儿都赖我。我从一开始就扮演着一个骗子的角色，那还不是因为我太爱你，我想娶你。但是我这么一个没车没房，连正式编制都没有的一个网络写手，如果不让你假怀孕的话，你妈是不可能同意把你嫁给我的。我就说了这么一个谎言，后来我就需要编100个谎言来圆这个谎言。我刚开始还觉得自己挺聪明的，我现在想起来我就是一混蛋。也怪不得你妈不信任我们的婚姻从一开始基础就不牢固，现在我是想明白了，也晚了。都到离婚这一步，也不能说是你一个人的错。既然选择了离婚，就说明2个人都有问题。你没什么问题，都是我的问题。我怎么没问题？我离婚前那段时间脾气有多差，我自己心里知道。你脾气已经够好的了，如果换作是别人的话，早跟我离800次婚了。只是有一点我没有想明白，我当初一直觉得你跟我离婚以后，会跟岳小青复婚。哼，得了吧，我宁可打一辈子的光棍，我也不会跟岳小青复婚。那岳小青就是我的一个噩梦，也是我的噩梦。
一件事儿我一直想不明白，我又不知道我该不该问。我不会问一些越轨的问题，我就随便问问。你问吧。当初我们家那么多事儿，你都忍辱负重的把它忍过去了。后来你之所以狠下心来跟我提离婚，是不是因为我们还没有出生的孩子？我曾经做了一个梦，我梦见我们有一个女儿，有一天她走丢了，我就去找她，我就发现我怎么都找不到她。我回来后发现把你也弄丢了。我知道我不是一个合格的丈夫，我还想，我应该怎么做才能够把欠你的还清？后来我知道我怎么做都还不清了。我以前是想让你还，但我决定跟你离婚那一刻，你就不欠我的了。什么意思？有句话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听过，说付出感是人类情感世界的唯一杀手。你知道那个时候我错在哪儿吗？我就错在不顾父母的反对，硬要跟你在一起，要跟你结婚，把房子首付的钱拿出来给你爸爸看病，我接受丁丁，融入月小亲进家门。那时候我就在想，我对你不断的付出，总有一天你会加倍的回报我。直到有一天我在朋友圈里看到了这句话：付出感是人类情感世界的唯一杀手。我才知道那是付出感在作祟。如果我当时没有想着让你回报，我就不会容忍事情一步一步发展到那个地步，最后完全没有办法收拾。弄了半天，原来我们离婚是因为朋友圈啊！嗨，你看看我，永远就这臭毛病，面对任何事情都吊儿郎当的，不正面去面对。我总是天真的以为，问题来了我就先放一放，等以后能解决了，我再想办法解决。唉，结果就弄成现在这样，鸡飞蛋打，一无所有。我记得以前，我经常跟你说我爱你。后来我发现，其实我最爱的就是我自己。我就是想让自己在纷纷扰扰的矛盾中解脱出来，我就默许了你们的互相伤害。爸妈、丁丁，他们都是你的亲人。其实有时候，面对血缘，爱情本来就很无奈。我在想，如果，我是说如果我们能够重新开始的话，一定不会是今天这样的结局。但人生没有如果。对，人生没有如果。请进。成了。是海河同意把下季度的全网推广交给我们吗？不只是下一个季度，而是全年。我就知道当初把你留下来是个最正确的决定。这也证明，你也很适合这个职位啊。签约仪式的时间已经定下来了，在5月。你定就好了。我现在就把策划方案发下去，还有很多部门需要对接的。对了，恭喜。什么？跟武功复合。那天我看到你和武功一起出去。
我和武功一起出去，就意味着我和他复合了吗？误会吗 ？Sorry， 原来在这个职位上呢，有很多话是听不到的。那现在不想听吧，反倒是他们自己往我耳朵里边钻。其实你可以考虑考虑，如果所有人都觉得你们两个人合适的话，复婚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你干涉到我的私生活了。朋友的建议而已。但现在是工作时间。那就等你有空的非工作时间，咱们再聊了。我现在要出去一趟。下午还能赶得回来开会吗？哦，放心吧，不会耽误工作的。OK。老五，我让你准备的东西呢？在这儿呢。哎，亲家母，我们家条件虽然不好，但我向你保证，我们是个实诚人家。武功以后呢，也绝对不会和江离说离婚二字的。就算是吵架，我们也会向着江离的。这个呢，不是彩礼钱，是给孩子们的零花钱。你们把这么好的孩子送给我们。以后江离想穿什么衣服，想吃什么，都应该是我们家出钱。你们拿着。哎，不，这钱我们不能收，不收。这是我们给孩子的钱，我脑子不灵光，你替孩子们收着。哎，你拿着。哎，不，这钱我们不能要，我们有钱。这老冯的一点心意，那也不合适啊。哎，你收着吧。这，你自己拿着，我们不能收。那亲家，你们收着，收着吧。要不这样，我先替孩子收他。嗯。演戏。这就对了。那个，3金，你们想要什么款式的？要白金的还是足金的？那个妈，这事儿不用这么麻烦的。是我们家黎黎不缺首饰。哎呀，不缺也要给，这是礼数。老冯，我跟你说啊，那个，你看你现在又病着，住着院，你说咱们现在谈这个事儿是不是有点早啊？还是等你出了院咱们再谈，行吗？那我要出不了院呢。妈，瞎说什么呢？这可不好说。我岁数大了，你的婚事要定不下来，我要是没了，我不就死不瞑目了吗？你看，我的意见是这样的，这酒席呢，4000块钱一桌，我再备上10万块钱，可以吗？我说，你们家老冯他可真有意思，一桌酒席4000块，完了为了准备婚礼还准备了10万块钱。你说当初他说这些干嘛？干嘛呀？我说说还不行吗？行，过去我们不是条件不好。老五，过去的事咱就不提了，你就说你现在想怎么办？听你的。要是听我的，那就这样，咱一切从简，回去跟老冯说一声。反正咱们上海也没什么亲戚，对吧？摆桌宴席就要这个形式，这样既经济实惠，又省事儿。哎，我可跟你说啊，这可是假婚礼，你一定记清楚。记清了，是假的。我们自当是给老冯最后一次机会，是吧？就按老姜说的办，在酒店里简单的办一桌，啊，如果老冯的病情还不见好转，那我立马给他办出院手续，我们回河南。至于他将来是糊涂啊还是清楚啊，那我们都认。佳离，谢谢你。太正式了吧？必须正式一点。我真的应该好好的感谢你。除了谢谢以外，就没有话想说了。我倒是想报答你，你能接受吗？反正只要这个事情一过，不管结果是好是坏，我爸跟我妈都会回河南老家。
哎呀，你说咱们这个婚离的拖拖拉拉的，好不容易房款还你了，我又去你公司上班了，我好不容易鼓起勇气辞职了，结果我的新书宣发工作又交给了你。现在我妈这么一病，很多事情又需要你的帮忙。哎呀，再好的缘分都会被磨灭的。你说这叫一出什么戏啊？见家长、谈婚礼、3金房子，一样都没少。但仔细想一想，其实没有什么不一样。不情不愿，迫不得已，看了开始就能猜到结局。丽丽，丽丽。哦，不好意思，我有点走神，说到哪儿了？海河那边汇总过来的意见。哦，产品理念。宣发重点。哦，宣发重点。Sorry， 你继续说。我觉得你需要休息啊。对于普通人来说呢，情绪激动的时候，不要做出重大的决定；而对于决策者来说，心神不宁的时候，最好不要做出任何决定。Sorry， 不会再这样了。哦天，3次了！短短的不到1分钟的时间，你给我说了3次对不起啊！丽丽，你怎么了？我觉得你现在的状态应该去休假。我这个 CEO 不是还在3个月的试用期吗？我觉得不用休假，直接打辞职报告就行了。可我们是职场，不是学校，我能够看出你的犹豫不决。怎么了？压力太大？需要我帮你介绍一位心理医生吗？啊，不用，谢谢。如果方便的话，能不能告诉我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我觉得我跟你说好像也不太合适吧。跟你那段失败的婚姻有关？它再失败也是一段婚姻啊，你是不会明白的。对于中国的父母来说，如果你生了一个女儿，从她大学毕业的那天起，你的婚姻就被安排上了议事日程。而且一段完美的婚姻，最佳的基础并不是2个人有多么相爱，而是2个家庭有多合适。只有家庭合适了，双方的结合，这种关系才够稳固。其实它更像是一种联盟，所以古代叫联姻了。那你的意思是说，没有家庭作为保障的婚姻，离婚率就会很高吗？就像在美国一样？我可没有这么说。在美国的婚姻关系中呢，只考虑爱情的因素，很少受到家庭的制约。所以呢，当2个人的感情发生变化之后，就很容易导致离婚。所以我们只能依靠法律来保障自己的权益。哎，我跟你说话很容易跑题儿哎。有吗？那我很习惯称之为愉快啊。啊，我们现在是在讨论我的婚姻关系。OK。我和武功当初其实是在中国尝试了一种美国的婚姻，我们觉得在婚姻里只要有爱情，什么事情都能够解决，所以后果显而易见。只是一开始我一直弄不明白我们到底错在哪儿，后来我才明白，是因为我们觉得只要相爱，就可以不断的妥协和退让。正是因为我的这种妥协和退让，才导致了我们最终婚姻的结束。但如果我不退让的话，2个家庭就永无宁日。那中国人很习惯让家庭来承担个人的责任吗？
我不太明白你的意思。我身边的朋友，大部分夫妻都是以自己的意愿相结合，父母其实很少干涉了。那没有干涉，也就不会造成后果；没有后果，也就没有责任。那如果两个人要是离婚的话，也是夫妻双方的问题。其实我觉得，跟亲密的人保持一定的距离，也许可以让两个人之间的感情走得更长远一些。跟你聊天好像在答辩啊。不过我现在心情好多了。是吗？那说明我还是一个不错的下属。好了，我们先吃饭吧，然后再工作。但我还有一个问题想要问你。什么？你也知道，武功的妈妈得了阿尔兹海默症，而且她一直认定我是她的儿媳妇儿。所以为了安抚老人的情绪，武功希望我能够配合他假结婚。如果是你的话，你会怎么决定？很简单，我不会欺骗我自己。